你是从高原上下来吗？不是，不是哈。尤其是就在广汉。这个我为什么觉得它这个打鼾肯定比较重呢？血红蛋白浓度高了，高于正常人。这种情况下多见于你缺氧状态下。通常呢，在高原上它是缺氧的。那如果你没有去过高原，那么说明你平常就缺氧。那你对于我们比较胖的人来讲，那肯定是这个打鼾的时候比较多。有些人打鼾呢，他不缺氧，不暂停。但你打鼾的话，你可能又暂停又缺氧。我们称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氧低通气综合征。名字有点长啊，那个其实也告诉你了，这打鼾呢在持续的这个损伤你的这个身体啊，所以未来这种严重打鼾的、长时间打鼾的，这个高血压的风险是特别高的啊。